小怪手开挖土石，希望尽快清开土石堆，方便当地住户进出。受到山陀儿台风侵袭影响，基隆降下豪大雨，也造成七堵区大同街34-1号附近土石崩落，掩埋道路，阻碍居民进出回家的路。市议员张耿辉现场会勘反应后，市长谢国良随后也到现场会勘，指示立即抢灾，受到议员和马东里长的感谢。尤其县市长昨天啊，经过地方上的反应，他也马上迅速到现场，而且今天啊，有关的器具已经进驻，也是开挖的。那据了解，应该一天的时候会抢通，那后续会整个路面再来修理，让我们市民先有回家的路，可以先回去啊，整理自己的家园。那在此我也再次的肯定我们县市长团队的努力。像我们这个地方有个大走山，然后我们很感谢我们的那个张做给我们帮忙，还有我们的那个区公所的团队，包括我们区长、副科长，然后更感谢我们的市府团队，我们的谢国良市长能够鼎力相助。昨天的会勘，然后就马上施工了。然后你看，整个路段已经通行1/3了，然后真的很感谢。市议员张耿辉进一步指出，对于市长谢国良和市府团队马不停蹄勘灾，苦民所苦，展现高度抢灾复救的效率，给予高度的肯定。记者吴俊松，基隆报道。